这一次13周的话呢，我们要建立一个这个页面，主要是用这个要介绍这一个，有 Dot、HTML 跟 CSS 这个。那首先我们一样要在你的近端呢建立 Dot 档、YAML 档、HTML 档跟 Style 档。我们要沿用我们11周到第12周的方式，然后一样在网页中建立这个按钮。一开始我们要在近端，就是你的时间点里面建4个档，一个是 YAML 档，一个是 HTML 档，还有一个 Style 档，还有你的那个 Dot 档。首先我们的 YAML 档，第一行呢就是要讲你用这个 YAML 档，引用这个 YAML 档的目的，还有你的动机是为何。在 model 就是分辨说你是用纯粹的 Dot 档，或者是引用 HTML 档，因为 Dot 档它只会纯粹去读取 Dot 档里面的程式 ，HTML 的话它则会加入我们这次用到的 HTML 跟 StyleSS 这两个。再来档案这边，它有需要用的档案名称我们就有3个嘛 ，Dot 档跟 HTML 跟 StyleCSS。再来讲到我们这4个档案的内容呢，一开始我们要先定义我们摄氏转华氏，还有华氏转摄氏的公式。这边先定义。再来呢，后面这边的话呢，这边是说，如果它的字元里面有 C 的话呢，就先执行第一个。那如果说它没有 C 的话呢，就执行第二个。在例外呢，这边如果说我们输入的数字里面没有 C 或者 F 的话，它就要显示出这一段话。就像我们设100，因为我们没有加上 CF， 所以它无法读取。再来，我们的 HTML 的话，就是这边可以稍微对照一下，主要就是这一句，就这一句，这一句，就这一句。再来，还有我们的转换结果。在 CSS 主要是我们的这边的你的字形颜色大小，这边是白色，这边是白色。再来还有我们的这边这个输入这边，我们字形是要调100，对。然后我们近端这4个档案都存取完之后，各自的名称都要后面记一下它的档案类别，像这个是 YAML 档，这个是 HTML， 这是 CS， 这是 Dot。这边弄完之后记得存起来，然后你要记得你存在什么地方。像我的话呢，我就自己建立一个资料夹，就是我每次任务自己专用的资料夹。我们存完之后呢，一样嘛，我们就要像第11周到第12周一样方式，我们要在这边就是建立一个第13周，然后一样这边到这边。主要这次有修改，因为我跟老师做的不一样，我只做纯粹这2个，后面这个 flat 我没做，所以我们只需要让它读取这个跟这个，所以说这个 flat 也可以把它删掉。然后呢，这边读取 Dot 档的话呢，它会自动辨识嘛，所以说我们一样，你的 GitHub 账号名称，还有你所在的仓储是哪一个，然后你档案放在哪个资料夹，我就是放在这个 New 资料夹里面的 Temp2，
然后我的 HTML 档也是一样。再来我按钮，因为我只用这2个而已嘛，所以说我的纯 DOS 档只会有我第一个转换的那个档案名称，然后我要显示出来的名称，然后 HTML 也是一样，用 tab2， 我近端这边就是用 tab2， 然后叫它显示出来的按钮名称这边，然后在最后这边，我们一样要让它内建出它的大原始码，我这次是让它设定成我们第一个 temp1 的程式码，所以说在 new 资料夹里面的这个。当我们这边都改好之后，你要确定好你这边细节都没有打错。确认好之后，近端也都导明确认好，提交上去，基本上就会成功了。然后我们存起来，就是它就是会正常显示。对，当你这边编辑完之后呢，一样用这边去提交，不清开清联通不提，再来用 get extension 这边看，我只要有跟动到这边就有记录，就是你跟到多少东西，然后提交上去之后，接着到你的 GitHub 检查，看你的提交记录有没有上去，有了之后再检查。对，所以影片到这边。